新中国大厦，广州十三行。这边全都是人，真正的高峰期现在十二点钟了，真正的高峰期了。今天开车几十公里来到了广州十三行这边，看一下这边现在的现状是怎么样。这里是广州十三行，是广州最大的服装批发市场。这条路是应该最繁忙的一条路，十三行路。这条路全都是人。这进货的到这里比较多，现在是高峰时期，高峰时期路段啊，好像也没有当年人多，在这边来进货的也不多了，全都是在打包。这边现在都是以网上交易的，在网上选好你的要的尺码，到这里就发货过去了，差不多。这里全都是，哇，100块钱五件，20块钱一件的衣服。想买这些便宜一点的衣服。要到这边了。夏季的衣服现在都是打折卖的。差不多换季了，是吧？换秋季了。这里面有东西，这里面全部都是服装店。老板。
你要吃吃吃。那你坐去铺哈，卖铺的我去哦。看一下喽，裤子好卖呀、啊，看一下。我今天好像又喝冰的哦。地方没有吗？哦，在这里。你想找个电梯上楼，要转好久。我想
我这个装机。妈，我这可不可以。这里安静了好多，下面那里太窄了，太窄了，感觉上面。他们是抢，整个在磨菜了都。电动车随便扔，这个东西不错，你看，它一点都不脏。现在好多都是不用人来进货了，都是在网上交易了，它只有发过去就可以了，它这里就少了很多了，不像过去一样它是直接要人来交易的。打包装的，大部分都是女装的。这边很多都是时尚的女装，好多非洲那边的人都在这边拿那个样板的。Thank you.
这条路应该是最繁忙的一条路。现在是11点多钟，很多人说这个时候不懂的，以为这个时候不是高峰期，在这个地方就是10点到2点钟是最高峰的时期，一般来说都是过了12点就会人慢慢的少了。现在目前来说是高峰期，11点过。这边不是做那个，像十三行不是做那个网上的生意，有可能这边的名店它晚上就会开门，十三行晚上是要关门的。公园，100块钱3件。这边的衣服也是跟古棉时装城的价格差不了多少。自行车都摆满了，到这个箱子去看一下，这个箱子，箱子就是零售的很多，要想买这些零售的，这里便宜，在十三行里面应该要贵一点。那里面的衣服就比较时尚一点。
我是100块的三件、四件。四件、25件，这件。这个短袖。